抖音，记录美好生活。真的是太好听了，妈妈，你真是一个天才妈妈。这不是我做的，是爸爸做的。Oh my god， 我已经爱上他，真是特别大，他喝了奇怪药，是中了魔法，街上溜溜达达，还是不想回家，一个人看着电影，嘴里嚼着爆米花。Oh， 每分每秒都想和你通电话，飞到巴黎铁塔，下次再喝奶咖，去百慕大，看海和沙，跳桑巴，点燃了火把。轻轻这样爱呀。卷毛毛爆炸头，马尾的笑眼妹，装翻脸最小，短发的样子最帅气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せーの、でもそんなじゃダメ、もうそんなじゃほら、心は進化するよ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感情吧，一分吧。干嘛那么认真冲动呢？姻缘呢，上天安排的最大嘛。你管他那么多，上天安排的最大嘛。我在你心里留下了一样东西。原来那个女孩子在我心里面留下了一滴眼泪。做我女朋友好不好？啊，没关系啦，你也不用那么快给我答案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抖音。かわいい人はすぐに見飽きてしまうものよ。かわいい人はすぐに見飽きて。是你想要的爱可怕，世上人人都求爱，怕什么？一旦陷入，难以自拔。爱就爱了，何必自拔？爱会让你疯，疯就疯；爱会让你死，我认了。抖音。一连十六卦，卦卦皆无益。罢了，杀了那算命的。只要你乖，给你买条街，爱不爱你不用你去猜。购物车你要我帮你拍，衣服热我问我爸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
抖音